一位呢家住在台北市80几岁的老先生，他因病在家过世。那家属疑似为了要等待国外的儿子回台湾见老爸最后一面，竟然把这个老先生已经去世了，冰在自家的大冰箱中。我就一直搞不懂，他们是怎么做到的？再来就是那个冰箱最后，如果它是卖到2手市场，卖掉的人会安怎？这个你走你外口走出买2手的。如果我说实话，如果真的让我知道这个冰箱曾经有冰过人的话，我觉得我会去告卖我的这个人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没有，他有没有坏掉？可是。就像那个鬼屋嘛，有人往生的凶屋一样。对啊，你这冰东西进去，你不觉得都毛毛的吗？就是冰任何东西进去，你打开就毛毛了，你看到它就毛毛。不要说你冰东西了，如果你知道这个冰箱是有冰过人的话，好了，那不然不要卖你了，卖以礼好了。我可能会先给拜拜之类的。你也不知道伊是。万一真正要是有的话，被我知道的话，可能就先拜拜，然后就是不要回收了，就是请那个就直接丢掉，你知道吗？不要再残害下一个。这个冰箱你打开，然后就会一阵白烟飘出来，因为它太冷了。可能会先看一下，想我家冰箱怎么这么冷这样子，有点恐怖呢。你的想象中，这个长辈的遗体是怎么被放进去的？我猜应该是。因为现在很多我不知道他是在北部了，但是中南部很多家里面有的妈妈她可能比较大家族，她会买那种开的啦，就是那种冷冻的，然后开的，灯型的嘛，对不对？用开的，维阳可能引导这些。从这样打开的嘛。对，我猜那种比较有可能进去，然后也有可能就是他的爸爸还是公公是比较身高比较没有那么高啦，就有可能会。放在那边可是这样子你人还是会折到，我觉得对死者来讲都是不敬的啦。张老师，安内对他的家属或对这个死者有什么影响吗？我曾经遇到一个案例，就是家运败坏，生意下滑，主人的太太找我去看工厂的风水，他们是做这个冷冻进口食品的。那个生意那相对的家里有冷冻设备，那个冰柜一个比一个大的，一个比一个，你很羡慕？不是，里面的河牛很多，里面的好的肉很多。然后看一看风水，其实是没有什么大的问题，也不可能叫他翻箱倒柜。可是发现有个奇怪的事，就是老板男主人的背后有一张很大的一个阿婆的照片。我就问这个人，问那女主人说这是谁？他说这是我老公的妈妈往生的照片。因婆婆往生照片。我说人入土为安，应该早点让他有所割舍，让他早点去极乐世界。照片 OK 啊，也不要，也尽量不要。除非你放在佛堂。对不对？他放在他办公室。家里不是都会有放遗照吗？他放在佛堂可以，他放在办公室后面。他的座位背后。他因为可能思念他母亲心切。后来聊一聊，他发现原来那阵子他妈妈的尸体也放在冰柜里面。哪里的冰柜？就是他们家的工厂的冰柜里面。哎呦，为什么走进去的那一种？对，那个冰柜那个很大的，人进去可以里面可以站5、6个人那种的。那我说为什么不赶快处理呢？他说因为没有找到很好的一个坟墓的墓地。那不能放殡仪馆吗？那因为细节我不清楚，反正他们就可能是有点违法吧，细节我不清楚。那我就跟他讲说，你找某某人哪边墓地你去找，可能可以适合。但重点是他们兄弟反目啊，有的要求教会美国式的，有的要求传统式的，又在那边坚持不下去。于是呢，就帮他介绍了庙公、庙宇、庙会之类的人，去找了一个适不适合的墓地。你口说无凭啊。他们就带了令旗啊，带了妈妈的那种一种令旗，到那个墓地去插那个令旗。举办了一个简单的仪式，冥纸钱点香拔杯，如果有杯我们就放这个地方，没有杯就再找。后来兄弟姐妹看完之后各个公平嘛，拔杯嘛，有就有，没有就有，表示妈妈的意思。后来很平顺的就把这个事情平息了，妈妈就用那块墓地安葬在那边，解决了一个家庭的纷争。可是，在还没有安葬的那段时间，
这个老板也喜欢赌博，然后因为这段时间心智可能我不知道怎么解释他，可能妈妈离开心情不好吧，做生意也失败，酒驾也被抓，还在外面乱交朋友，然后赌博成性，运势一路下滑，所以女主人才叫我帮她去看一下。那经过这个建议之后，也平平顺顺好很多。那一家冷冻是冷冻什么东西的？牛肉啊。要死我们讲古巴人干嘛怪怪？那你刚刚说那个冰柜，我时常去东南部帮人家看阳宅啊。中南部很多这种冰柜，它不是放在客厅，它放在后院。对，阳台。后院。然后因为我们说冰箱是我们的财库。放后阳台在风水是比较容易破财。光是放那个就比较容易，因为民以食为天嘛。放食物就是我们的财库，放后阳台也不建议这样子。哦，还有啊，他说可能是要让他儿子回来见最后一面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已经走啦，怎么见最后一面呢？对，我们所谓的善终啊，或者是呢。所谓的善终这个的定义是什么呢？就是说呢，这个病人他要往生之前叫做临终的状态，就是他还没有断气叫临终。那所谓的善终就是呢，他在临终的时刻，他所有的亲人呐、家人在旁边就是陪伴他，随时在侧，然后呢也开始讨论一些治丧的一些事宜，开始准备，因为知道那个长辈要过世，然后开始交办一些办丧的一些事情，然后随时在侧，然后是让亡者他可以比较安心。这才叫善终。对，因为呢，其实我们说办丧就是在处理魂魄的事情。那这个每个人都知道说一定会走向死亡这条路，可是因为死亡这条路不是让你可以try的，不是让你可以尝试的。对，那因为在临终的时候一定会有恐惧嘛。你说你不怕死，可是最后等到那一刻的时候，每个人都还是会害怕。所以所谓的善终就是家人随时在侧，然后安定这个即将要死亡的病人，让他可以安心，那这才叫做善终。然后就是所谓见最后一面。那这个老翁呢，他已经过世了，那他儿子没有赶到在他断气之前见到他最后一面，我觉得他应该是要让，比如说礼仪公司，然后接体到了比如说殡仪馆等等，开始就是做一些治丧的事宜。然后呢，儿子如果真的回来，那去瞻仰遗容也好，或者是去灵堂拜他也 OK。可是我觉得把死者直接放在冰箱3天，我觉得对这个大体不是很尊重啊。因为呢，我们说人他过世的时候，有些人他可能还不知道自己已经过世，或者是他还在学习怎么样当阴间的亡魂的这个过程当中。那其实他偶尔还是会回到家里面啊，等等的。那如果看到自己的大体被当成像肉一样冰在冷冻库，我觉得那种感觉真的不是很好。冰里这个冰箱要怎么摆哈？所以因得不白啊，因为呢，我们说这个亡者过世之后就会开始树灵嘛，就是用这个灵堂，然后再来就是有一些相关的法事科仪，都爱什么有卡尾崩啊、卡尾香啊、卡尾丁啊、卡尾井，为什么都要放在卡尾？因为呢，就是因为亡者他刚过世，他对于阴间，因为我们都没去过，所以不了解，所以呢。这些的象征就是要让亡者他有知道路怎么走，卡威丁就是帮他点导引方向，导引他，然后给他钱哈，然后呢，卡威 Q 就是你在跟他诉说事情的时候，他可以知道这样子，然后卡威本让他在赶往阴间的路途的时候呢，可以有饭可以吃，不会饿。那钱是什么？就是怕过程当中有一些小鬼或干嘛会去缠他或什么的，让他可以用。这都有一连串的一个仪式的过程。Yuki，我问你哦，你刚刚讲善终，那像心肌梗塞忽然之间死亡，算不算善终？应该说，他如果是病死的，然后呢超过60岁以上，我们都可以算他是寿终正寝了。啊，60以上就是我61了，你这什么意思？对，所以一般如果说，哇，你如果现在走就善终了。对啊，祝你有个善终。多活几年。应该说，以古代而言，就是呢，60岁算是一个耳顺嘛，天命之年嘛，哈。对，那就是说。在比如说像我们在庙里面服务啊，如果有一个人他是死亡的状态，然后家属来问一些事情的话，我们都会去了解，第一个他是几岁走的，第二个怎么走的，对，好。那如果说呢，他是第一个超过60岁，然后是生病而过世，或者是自然而死亡，这个我们都叫善终。可是生病有时候就感啊，也把生病啊，然后拖很久，很痛，你知道吗？
癌症很辛苦哎。对对。哦，化疗、掉头发、微博，这样子也算善终哦。就是，所以我们后来医疗在推安宁这一块，就是你怎么样让他就是走的比较舒服，好，而不是说啊整个痛苦到最后，然后死得很难过。所以在就是因为我们也看到很多人是因为有人你困个一暝，困个半暝啊，下再起来看医生，那非常好啊，就断气了，这个算善终哦。应该这样解释吧：一保持全尸，二是天命要你死的，三如果是被别人网杀就不算，或被别人。或尸体被撞死或意外的话，那就不叫善终。没错没错。所以我那马上疯呢？也算是啊，至少他是很舒服的，很舒服的一个瞬间。那为什么要亲人见面？以前听我妈妈讲，古代有人会淹死或有人中毒了，他死的那刻都没有状况。家人来认的时候就开始流血了，这就是一个人与人灵魂的一个状况。马上疯也算善终哦。我那个还不错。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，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请大家继续分享。受欢迎的命理大师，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，包含神准算命、开运商品、开运秘法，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。